医生啊，我真的受不了了，我的室友啊，打呼声隔着门我都听得到。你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让他安静一点？你感觉怨气很重，但其实现在牙科有一种止鼾器，可以让他轻松解决这个问题。可是我之前有跟他讲过啊，他不想带那种东西，他觉得带那个很像重症病。这个就是重点啦，很多人都以为止鼾器很像大型的呼吸器，所以不想戴，但它其实长得很像隐形牙套。睡觉时候戴，它会轻轻的把下巴往前牵引，让后面的呼吸道打开，让我们呼吸道的空气顺，打呼的声音自然就会小。可是这戴起来到底会不会不舒服啊？不会啊，它的体积很小，可能比我们拳头还小，而且完全不占空间，还可以量身定做，让我们每个人戴的时候很快就适应了，接受度也会提高很多。你想想哦，不用动刀，只要睡前戴上去，你从此一觉到天亮，这不是几千块、几万块可以衡量的价值吧？哇，原来听起来这么厉害！我等下就要把我的室友拖过来，不然啊，我真的快要搬出去了。对了，赶快把它带来了。如果你家里也有很常让你失眠的室友或枕边人，留言救救我，我把止鼾器的资料传给你。